那个骑士被摩托车压住了，脚被压住了，所以我们一个同仁要把他拉出来的时候，那后方的一个大型车因为就在这桩上了，那我们同仁就跳到那个护栏外，多腿跟手有挫伤，那是严重的有挫伤。那这一起交通事故是一个大货车，一个连接车，一个那个普通重机车，三人受伤，重一重。受伤会麻烦，你休困一下，莫紧张，有家叫救护车，莫紧张。你，所以你是护士吗？哪一间医院的护士？我是医院，我现在离开医院。